Executives of foreign-invested businesses in Shanghai have expressed confidence in the city's economic prospects in 2023. In 2022, for the second year in a row, Shanghai's GDP exceeded the 4 trillion yuan threshold. The city is expecting to notch a year-on-year GDP growth of over 5.5% this year. 我们经济的这个复苏，经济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增长无论是上海还是全国，都一定是一个重中之重。而且经济的反弹，我相信也是会非常强劲的。对于上海来讲，我们上海的这个优势要全面的发挥，高端制造业的能力，科创人才和这个潜在的这个能力，还有就是跨国公司总部聚集的这个集中度。上海已经是这个长三角的经济龙头了，那中国的又是世界第2大经济体，我相信我们非常有信心，上海的这一轮的话呢，也将率先这个扩大内需，率先把消费更好的促进。我们对中国经济的环境以及营商环境抱有极大的信心。那么雀巢在中国运营了已经35年，那么35年来，我们在中国做了大量的投资。我们希望经过疫情的这几年的这个艰难的情况下，那么中国经济一定会强力反弹。那接下来我们会继续加大投资，加大我们在上海的研发中心的建设，那么充分利用好我们的营商环境、我们的人才高地、我们的政策的高地，能把我们在华业务做得越来越好。